你说过离婚吗？没有。你是不是常说离婚？嗯，他每天都说。啊，每天都说。天天都说。从今天开始，学会不说离婚，不说我要离婚，改成我想爱你。你再试一试吧，好吗？来，一起进入黄金六十秒。请关门。当这对夫妻一张嘴的时候，你突然觉得这个舞台好像搬进了田间地头啊！你在听一对这个农村的夫妻跟你唠唠家常，诉诉家里面的那点苦，一下那种生活的气息就扑面而来了。这大概是在广袤农村有一些年轻夫妻都会碰到的情况。时代发展的也很快，怎么在这么快速的一个时代当中，在一些偏远的地区，在一些农村，我们跟上大家看到的那种爱情的样态和婚姻的样态，可能是需要很多在那片土地上的年轻人来学习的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关注我们的节目信息，请关注新浪娱乐、腾讯娱乐、搜狐娱乐、网易娱乐、凤凰娱乐。欢迎大家登录优酷、土豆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乐视网、PPTV、巨力、爱奇艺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现在，请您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，进入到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，边看边聊。直播过后，也可以通过天津 IPTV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看这对夫妻如何化冰，请看。主动点吧，跑过去抱他去，快跑，快跑，跑，抱他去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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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然你以后你得亲一下，亲一下，我看看，再亲一下，再亲一下，再亲一下。哎呀，就是没有亲亲嘛，你看一亲亲女生马上就软了。好了，接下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好了，谢谢你们两位，请回吧。想一想，一会儿浪漫的时候怎么说点甜言蜜语，好吗？哎，来，我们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时刻吧。各位，请见证。老婆，以后我会好好对你好的。跪下呀，那意思让你跪的。说，老婆，我爱你，我们一定会好的。啊，抱起来，亲亲，我不说停不许停啊。拜，开始。亲亲亲亲亲亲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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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呦呦，来亮灯吧。你那哭的潜台词我们都听到了，干嘛每天亲啤酒瓶呢？亲亲我吧，是这意思吧？那人家亲你，你不让人亲，再亲一下。来来来，这个送给你啊，要保湿一背湿啊，除了要保持一个这个很好的这个容颜之外，还需要一个很好的精神状态，好好去学习好吗？加油啊，请回，谢谢你们。晚着啊啊啊啊，其实越是这样的夫妻，有的时候一个非常细小的动作，一句暖心的话，
有的时候就会把他们生活当中那块冰溶解一部分，希望他们努力和加油。